然后蟑螂之后说：“可是我喜欢你凶我。”你好 M 哦。你说你哦。你啊。凶你叫 M 哦。不是我。你不是喜欢被我凶？没有啊，没有人喜欢。哇靠！你就知道是可以用那个屁股吃马鸡哦。我把那水母剪出来跟你讲。又你。说人家章鱼。说水母啊。对对对，你要去预看吗？好啊，反正里面都是花花月亮必买东西的、啊。有没有进去？手机下接个电话哈。个好东西，哎，换这个啦！如果你有听到的话，换一个这个，你会很舒服哦。好，那这个的话就是一边是那个刚刚打 BOSS 的啊，这个是岩浆那一关，可以自己选关卡啊，不选的话我们就出去。所以很难打吗？你推荐哪一个？没有，左边是岩浆关卡，你应该有印象吧？就是以前那个关卡。啊，右边那个的话，是我们刚刚不是就打一关，说要把鸟蛋打掉的。嗯哼。对啊，只是说这关可以自己挑下一关的地图啦。哦，那不用的。对啊。不用。啊，这个的话，刚刚叫你换，是因为杀死一个怪会喷出匕首，很好用，会追踪的。好。你有买吗？我买啦。好。干嘛打人？你好没礼貌哦！我打到你了、哦。没有。看，结果还是这一关。那就看鸟蛋啊，这个啊，你又看到这个，过来我这边。这个鸟蛋。哦。啊，他爆了。啊、为什么要问号？问号？问号？他就问号，问号，问号啊！哎、啊，有看到就打吧，因为打掉的话还是会有红色道具。我看到了这里嘛。对啊。打虫虫咯，欸好可爱哦、喔、这是什么？大概是我吧。苍蝇狼露珠。对不起。干嘛？我想说大概是我吧，很像你、啊、然后你说什么苍蝇狼露珠，然后我就说很像你啊。东山小给尊重。你不给你自己尊重，我能办法吗？嗯，对不对？对。啊，这个又是什么？好多新东西哦！打开什么四配宝箱一三开，啊，这是什么？哦，白痴哦，他会乱挑。哇！干嘛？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他怎么一直喊怪出来？哪里？我去找你。滴答。我怎么看到你？是不是在打 BOSS 啊？记得。等一下，我来了，我来了。哦，你这边好刺激哦。欸，新的怪。结果在那个宣传片看到。我感觉他大爆炸了。欸，看。啊我人欸，我死了，好交给你了。Fuck， 什么鬼啊？
哎、欸，我们可以聊天了，可以看聊天室啦。你那个会射出光剑，到底啥小啊？嗯。哎呦喂呀！哎、欸，你中毒嘞、欸！你还是早点离开这边吧，不要再打鸟蛋了，打鸟蛋的 BOSS 不好打哦。欸、不要靠进去，不要进去，不要进去。那、欸、你这边换一换吧，换。靠，你看都没看哦。这不是子弹袋吗？是啊，可还有一个没看到呢，上面还有。不看了，不看了，不看了。上面还有哦。换一换，捡一捡。不用怕啦，小怪而已，不用怕啦。上面还有，上面还有，回头。上面有没有看到绿绿的？我的见过的。看，哎，见过的。你就可以用走了上去，一样跳的。上来啊！还有个什么？滴血。另外一边，白木。好。滴血不好吗？不是，还有一个，你都没看到第三个是什么？问号不是吗？男子汉。男子汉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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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快跑！这边有降治疗，你不要碰到绿色那个，你碰到绿色那个会降治疗，会不能补血，完全不能补血。去找祭坛吧。很难找。又很邪门的声音。不用理他，你跑你的。看到回头，哎、欸，有啦，祭坛，去看右边。加油！可以啦。哎呦，龙岩虫哦。对。你先把空中的打一打，按右键，按右键。好笑啊！啊，你完了，你打到鸟蛋了，不是他们打到鸟蛋了。哇，刺激咯，你现在可能是东王跟春王一起出现的感觉哦。你可以不一定要塞在圈圈内啊，先拉出来吧。你吸血很快啊，你不用怕、啊。不要这样叫，好笑。不要站在圈圈上，不要站在圈圈上，会死。或是你可以直接专打那个龙岩蠕虫，打死之后就直接东西捡一捡去下一关。为什么你可以这样躲着叫啊？你要死了！你叫的太好笑了吧？给我礼貌啊你！不是啊，为什么可以叫那么好笑、啊？他会解锁了一个东西，看起来像壁垒。对啊。哦，对啊，这个这只的话就是打那个刚刚那个什么超载合金打到的。好啦，你要不要换？换什么？动势大，然后跟学妹玩。啊，你不玩哦？大家一起玩的、啊。啊，你不玩哦？不要让我一个人对着你好不好？头很痛。你对你有头就不痛哦。啊？你可以去闹闹学妹啊。我闹她干嘛？会被抓欸，会被关欸。那你闹我就不会被关吗？不会啊。为什么？你合法、啊。嗨，你可以。好啦，那你咋个了？我要去尿尿。改分类。
我知道了。哇，mod 都要开一开。仅限朋友，嗨！你害我，你为什么要害我？东大，我要玩什么？对啊，盆地我要继续初始。我忘记了，我那时候是把什么改到零啊？那个嘛，疾病，自然还可以，疾病就不行了。自然之力活动，冬季盛宴，啊，自动好了。按错了，干，我按到禁用 mode。添加，哇，一大堆 mod 哎、欸，我忘记哪些要开，哪些不用开、欸。萤火复活，个，这个。萤火复活要开吧？要啊。你要玩 mod 的角色吗？尼可啊，主菜啊，是尼可。我找一下哦。你要玩尼可哦？不用主菜吗你？他有新增厨师，你知道吗？有厨师这个角色啊，好像是 mod 哎、欸，白痴哦，不是，好像是要 DLC。那算了。Forge。等下，九口现在在讲什么？九口教你哪一些要看哪一些？你是说 mod 吗？对。R E S T 那个。R E S T R E S T 这个我会开啊，这不是换角色用的吗？我就很久没开啦、啊。SH 修你 SHO 我没有这 mod 啊，这都没画面，我是要宰啥？为什么我的中文跑掉了？该没了吧？其他角色 mod 我就不装了。有了。好啦，开喽。嗯，啊，原本也不进来啊。你看，
抓完啊人嘞？你有学妹的？有啊，自己跑来加我哎、欸！哇，有没有嚣张又大胆？很久没玩，你可以玩啊，就是随便乱乱跑。我有很久没玩了啊，你有比我久吗？我现在上线都是开每日宝箱而已。我发现每日宝箱好像都会大家抽到的，因为你钓，你说你钓到钓竿的那天，我也钓到钓竿。不是，那个是送的。啊。嘿。你看好了吗？还没啊，我在确认啊。好。我在想要玩新角色，是玩 mod 角色啊。算了，玩新角色好了。创建世界。是学妹。我记得就很喜欢用奈娜奇，因为我们都来蹭他。你有帮我开 Rico 吗？有啊。耶、yeah。你有开地图共享吗？有。哇，第一次开，生成好久。这画面可以卡多久啊？嗯嗯，哎，卡到3:10，如果还是这样的话，就不玩了。太久啦！为什么会卡住啊？我不知道，生成地图也没那么久啊，之前。新的那个鱼人吗？鱼人啊，还有厨师跟路人。可是他们效果不知道干嘛的啦，都还没有玩过。
狗牙陷阱可以有那个、欸。定啊。对啊。有啊，我都有啦。你都买了。我都有啊。哇、哦，冰箱的好可爱哦！万圣节的冰箱好可爱哦。太久了啦。要不要重开啊？还。重开什么网路？不是啦，重开。重新跑。嗯。欸，他剩删除世界，恢复世界。对耶，因为之前在 Twitch 开台不是会有那个吗？活动的奖励拿，这就是官方不允许用挂台的伺服器，遇到一些麻烦，请重新启用。然后就是可以用这个画面点点点点点，证明说是因为在跑图，所以卡这画面，所以没有在那个挂台。就是、对啊，他不允许。没有再玩，然后让人家挂台，所以之前很多人被 ban， 不是被 ban 啊，是被那个被官方拔出权限。哎，开失败，好屌、哦！我是换游戏啦，返回。就我问你，是不是 mod 有冲 ？mod 冲突不会这样吧？我不知道哎、欸。mod 冲突应该开不起来。删除，删除。那我就开之前的那个啊，以前开的地图，看看我们到哪里。哎、欸，不对啊，这个是跟他弟他们玩的地图，所以我之前地图也不见了。应该是吧。我回复看看。你是不是说打第一个注音选字啊？再不能我就换，不行。这连之前开都不行了，呼呼呼呼呼，什么？不知道哎、欸，好，换游戏，换游戏吧。还有什么游戏？大富翁。你好。可是我们只有两个，有谁有？大富翁真的不特价哎、欸，对啊，就是不特价啊。他怎么那么贵？嚣张！真的。我去洗脸。虐待点。戴电脑不好看呢、啊。还是
你真的是鸟狗。对，这么好提议吗？大家，什么游戏可以玩？要不然就只能继续玩刚刚乱叫的。图，哎，我是要找地图，很麻烦呢。还是有人，还是很多人可以来一起玩对卡。那你要来对抗吗？他拒绝会我了。很累哟、哦。你不用啊，你可以两个人比赛抢蜜蜂。Terraria，等繁星回来了。觉得 L 四，我觉得 L 四也不错，对抗哎，问题。是哎，哦，干嘛？谁？没有谁啊？你要那个嘛，L 四。也可找以人来啊，打个卡，也可以啊。出现哦。谁要出现？对抗到八个人，很多，八蛮多人个？有。你是要八个人哦，还是四个人？你看要对抗还是只是看？八个没那么多人啊。那就不对抗了，那就四个人玩。我觉得不可能有到八个对啊。哦。所以我们。模拟桌游，三个对人玩呀、不起桌游。Terraria，Terraria 啊，认真，有更新什么吗？没有啊，好像没有。对啊，没有更一新。直说要更，暑假说要更新，更新到现在还没更新啊，哪一直有人说是要到明年才会有啊，我就很伤心还是你要来玩我和他的世界末日？啊。嗯，咦？你确定不会被 ban 台哦？会。干，讲屁话。Something 页面，哎、欸，是有个大游富翁，戏啦，我还没买，可是想问你们要不要陪我你哪一次的要求我是玩？有没有啊，满足你？有啊，刚刚《魔我物满猎足，人世界这是会吐了吧？那你是不是没有满足我？对吧？现在玩什么？我们再考虑，再看他考虑。贴什么游戏。没有一个游戏，我看一下哦，愿望清单。这个游戏叫做不杀就会死，158块。不是钱的问题啊！你要不要贴出来给我看？我在弄了，你是在干啥啦？我贴再聊天室快哦，点！我贴聊天室。好了，OK，你贴了贴是哦，这样了，不能点吗？可以，怎么了啦？我买，我现在就买。我还没买啊，是怕没人陪我玩，因为这一开始是单机，不知道为什么他有说到多人线上合作，所以我想说试试看。那我买了，那我也买了。加入购物车，那我没钱买，什么？我钱不够，
史丁钱包的钱不够。声音好小声哦。那我大声一点。买给你啦。耶、yeah! ！哇塞！嘿嘿。你看这个人。姐妹呀、啊。安装啊，他叫我安装五，他哇塞，我安装五小时，你等我一下。真理。哎、欸，我不能真理哦。真理。不能真理，等一下哦。是别给我带。因为她是学妹啦，你们不要误会，她是学什么东西？他们误会什么？没有没有没有，没关系啊。呱呱说人真好。等一下跟他把钱拿回来就好了，因为我等一下要拿杯垫给他。对呀、啊。哎、欸，你名字叫什么啦？啊？你名字叫什么？林吗？就小林 OUO 啊。不是啊，找名单找不到啊。哇塞！怎样了？这游戏怎么了？这视窗小。哦，他可以啦，拍谁？啊！安装、设定声音呢？他的游戏，哎呦，多人游戏。对啊。金游朋友。好友有好友，有可以选择难度。游戏名称，好，烦请你开，对不起。我知道这游戏就是，比如说你第一天以麦块来讲，你杀了僵尸跟窟窿，然后晚上就会有大量的僵尸窟窿来打你。你也可以选择不打，可是你不打僵尸跟窟窿的话，你得不到他的素材，你就不会变得更强，懂吗？懂。什么1080？哇靠，四川好小。不，没有他，你看你现在可以拉大缩小，他是。自己可以拉的 ，A 跟 D 可以移动。哦，声音好大。短期游戏的目标是制造火箭飞船以逃离此星球，短期目标就是透过建构防卫工事度过每天大量怪物的夜袭。对。的。然后按 I 可以打开物品库。多人游戏，新游戏，有内电吗？游戏名称，版型，可见好友。你不要把密码念出来，拜托。密码我不用念出来，它也会显示在屏幕上啊。我，哦。我仅限好友，好吗？不怕有人进来。好，不要密码，不要密码。中等，我们简单好不好？好啊，先试试水温。好了，我在弄。他说正在灌水。这游戏也可以灌水。正在种树。哎、欸，可以捏角色了。他说房主无回应。哈？哈？
我可以捏角色哎、欸。是你啊。我当然是要选那个啊。花野菜啊。改，你这太了解，有点恶心。确定。你想要新鲜的还是快过期？看，我喜欢黄色的。那我眼睛可以是黄的。好了，我下来了。小鱼在捏角色了，我看一下哦。哎、欸，他没有。哎、欸，算了，我要选这个。我的头发要选。我的头发选什么颜色都一样。不要好了，我会后悔。那我选杂草好了，没看到他的花野菜。我选这个好了。一是枪吗？二是什么？微化枪，移除缩小物体的切块以便运行。右键单击，左键修复。密码是啥？嗨、哦。密码是什么？919啊。哦，好。下雨了。嗯。